我一定会把你治好。奶奶，等我回来。一个黄毛丫头都搞不定，九爷大夫小心。没有谁值得信任，除了我自己。没有你夺嫡的这一路，又有何喜好？遇见你，我才找到自己。交朋友不在乎美不美，反正都没有我美。枉我貌美如花，却得不到你的心。我只想做个普通的医者，却生在这权倾滔天的家族。本是两袖清风医者路，却因你入世。任他凡事清浊，为你一笑，轮回甘多。九月姐姐，天上的那颗星星越来越亮，好像你救人时的明媚目光。母妃幻化成天上最亮的星星，指引着我。一场天灾悄然而至。